咱们今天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话题，一个活生生的人，最后是怎么变成10000人都敬拜的神的？没错，我们要讲的就是历史上最不可思议的转变之一——大将军关羽的封神之路。你想想，这事儿有多奇妙！一个差不多2000年前的将军，有血有肉，跟我们一样是凡人，他到底经历了什么，才能跨过生死的界限，被后世的人们尊为不朽的神明吗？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解开的核心谜题。要想搞清楚这个问题啊，咱们得先看看现在，就是将近2000年后，它的影响力到底有多大？说实话，答案可能会让你大吃一惊。你看，这个转变简直是天差地别。一边呢是历史书里的关羽，一个生活在公元20节末的凡人将军；可另一边呢是咱们今天看到的关帝，一个受万人敬仰的守护神，一位不朽的战神。这种从人到神的巨大跨越，恰恰就是我们今天故事的核心。而且啊，你可别以为他只管打仗这么简单，他的业务范围可广了。他不仅是战神，还是财神，是好多行业的保护神。从警察到商人，从南到北，无数人都在敬拜他。这个规模真的太惊人了。好，那么这一切的起点到底在哪儿呢？咱们现在就拨开神话的层层迷雾，回到过去，去看看这位传奇人物，在他活着的时候，到底是一位什么样的英雄？你看，不管是正经的史书，还是民间传说，对他的评价都出奇的一致，基本上就是这8个字：忠义无双，武艺超群。这2点，忠诚和勇猛，可以说是他传奇人生的基石，在他活着的时候就已经让他名声在外了。具体来说呢，大家最推崇他的就是这几种品质，排在第一位的就是这个义字儿。这个义呀，它不光是忠诚，更是一种坚持原则、信守承诺的精神。再加上他那种无与伦比的勇猛和对荣誉的珍视，这些品质加在一起，就构成了一个近乎完美的英雄形象。也正是因为这样，他的故事才能一代一代的传下来，传到我们心里去。而且咱们必须得明白，他的神话可不是空穴来风瞎编出来的。他那些真实的战绩，什么温酒斩华雄、过5关斩6将，这些事本身就足够惊心动魄了，给后来的小说家、说书人提供了取之不尽的素材。但是故事讲到这里，迎来了一个巨大的转折。你知道，很多英雄的生平往往都是以一场悲壮的死亡来推向最高潮的。是的，英雄终有落幕的一天。就算是关羽这样的传奇人物，也没办法逃脱作为凡人的最终命运。就在公元220年，关羽兵败麦城，最后被俘处决。作为凡人的一生，到这里就画上了一个句号。但谁能想到呢？恰恰是这场悲剧性的死亡，才真正开启了他不朽传奇的篇章。那么，这个最关键的转变到底是怎么发生的呢？他又是怎么一步一步地从一个悲剧英雄变成了一位受人敬拜的神明呢？这个过程啊，在学术上有一个专门的词儿叫神话，英文就是 apotheosis， 说白了就是把一个人捧上神坛。关羽的经历可以说是这个词儿最经典、最完美的例子之一了。你看，他的封神之路可不是一下子就完成的，这是一个漫长的过程。首先呢，他去世以后，历朝历代的皇帝不停地给他加封号，爵位越封越高，政治地位不断提升。同时呢，在民间，老百姓因为佩服他的品德，开始自发地修庙供奉他。后来，连佛教和道教也把他拉了进来，让他成了自己体系里的护法神。最后呢，到了明朝，皇帝直接下旨，正式把他封为关圣帝君。这一下子，官方认证的神话就彻底完成了。所以你看，这整个过程就像一个集体创造，有从上到下的皇权推动，也有从下到上的民间信仰，再加上像《三国演义》这种小说的广泛流传，好几股力量拧成一股绳，才最终把关羽推上了神坛。讲到这儿啊，可能有人会问了，为什么是他呢？纵观中国历史，英雄辈出，猛将如云，为什么偏偏是关羽能有这么久、这么广泛的影响力呢？
我觉得答案就在于他所代表的那些价值是超越时代的，他的忠义成了咱们处理人际关系的一种道德典范，他的勇猛呢，让他成了能驱邪避凶的守护者，他的正直不阿又让他成为正义的化身，甚至因为他信守承诺，商人们都把他奉为保护财富的财神爷。你看他的形象早就远远超出了一个将军的范畴。所以说到底，关羽的故事其实就像一面镜子，它告诉我们一个很深刻的道理：神明不是天生就是神，他们是我们文化的产物，是整个社会价值观的一种投射。我们去尊崇什么样的英雄，其实就是在定义我们自己，定义我们这个社会最真实的品德是什么。那么最后咱们也留下一个思考题，环顾一下我们今天的世界，我们也有自己的英雄，有自己的偶像。你觉得再过1000年，他们中有哪些人会像关羽一样被后人牢牢记住，甚至被赋予全新的意义呢？这个问题或许就是历史留给我们每个人的答案。